啊，安全裤子，裤子都穿了吗？翻车翻车，翻大车翻大车，翻大车翻大车翻大车。我是说为什么翻大车翻大车？是说怎么脚张不开了？是说脚张不开，安全裤掉到这儿来了。翻大车翻大车。为什么没有人跟我说？没有人提醒？没有看到，没有人看到。是说我的脚迈不开？我的天哪！裤子跳垮了。裤子安全裤跳脱了，我的天！早去男厕所了，没有人。哎，哈尼维君主，没看不出来吗？看不出来啊，看不出来，真没看出来。你看我的安全裤到这儿来了，但是你那个裙子遮住了。啊，妈！对啊，裤衩子在你身上，谁看得清楚？赶紧看。刚刚老板是刚刚那个梦魇改老板送了个小恶魔，谢谢大吃大吃。